呗，走啊！你别出这个样啊！出这样我整不了。就你说谁能受得了，咱就说。而且我感觉他好像在怪我。起来，来妈妈看一眼。咋了？走，妈妈领你出去玩去，走，走，妈妈领你出去玩，走，宝宝，快点。大儿子，妈妈领你出去玩，走走走。咋的啦？快点走啦！你想吃啥？妈妈给你买，好不好？你想吃什么？妈妈都给你买。你昨天给你洗澡的姨姨都说你瘦好多，瘦好几斤呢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个非常让我痛心的，就是他瘦了好几斤，而且现在洗澡特别的不配合，就性格上哈，突然有了很大的改变。出去玩走，你不是最喜欢